今天能够和大家相聚在昆山这一座景色宜人的江南古城，我是一个不善言辞的人，但是今天大家能来到现场，我特别的感激，我也感受到了大家的热情和爱。说一些发自肺腑的话，此生我都会感恩。师父和师娘的恩情，我的艺名云朵是我的师父给我的。